器官的运输旅客。他到达浦东机场以后，我们要负责一路引领，尽快的抓紧时间一路小跑带他到到达口，那边有车子在等他。队员一般总的冷却时间是6到8个小时之内是可接受的，所以路程上我们是越短越好。开舱门到我坐上这辆警车大概12-13分钟左右，已经是非常快了。我们从2015年开始就联合无锡市人民医院开辟了上海虹桥枢纽医用人体器官转运的绿色通道，我们称之为生命头风线。往次转运任务我们都是从虹桥机场到虹桥火车站，这次我们遇到了新的情况，需要从浦东机场转运到虹桥火车站。结果我们多方联系密切协作，转运任务共用时45分钟，成功探索和开辟了新的转运模式。协助人体器官的转运，然后现在的话手术也是正在进行中。